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想跟大家评价一下这款 Keychron B1 Pro。先说它的3个优点，我认为它最大的优点就是它保留了有线连接。OK， 这个线它还是带这个磁屏蔽的哈。有线连接模式呢，其实在今天的无线键盘当中已经是少数派了哈。虽然现在蓝牙 2.4G 都很稳定，然后延迟也很低，但是这个有线呢就是一个托底，所以在这方面呢，就是要比罗技就做得好很多。罗技的线呢只能作为充电线使用。第二个优点就是它完美复刻了 Mac 键盘的布局，你可以看到这个上面这些键盘还有这个icon 的设计呢，就是完全是和Mac 是同步的。F4 到 F6 这些键的配置和原厂略微不一样，但是这已经是最接近 Mac 的功能键布局了。当然了，苹果的键盘是无法完全复制的哈，因为苹果在2020年出了地球键，就是画了一个地球的一个键位配置到左下角。从2020年出了地球键以后呢，苹果就为这个地球键增加了很多快捷功能，算是苹果自己的专利，或者是它会申请一些保护吧。所以市面上所有的键盘都没有地球键。虽然说有些键在这个方块键会画一个小的地球图标或者是怎么着的，但是据我测试呢都没有那地球键的功能。所以苹果的地球键或者是苹果键盘它是很难被完全的复刻的。还有一点呢，FN 键是在右边的。我个人是很喜欢这种布局啊，虽然每次我在换键盘的时候都需要重新适应一下，因为我所有键盘除了 Keychron 的这款键盘之外 FN 键都是在左手区的，但是我认为FN 键的使用频率是比较低的，所以它分配到右手区其实更为合适，因为左手区实在是高频使用区嘛，所有的这种快捷方式 Ctrl+V、Ctrl+T 都是使用左手的，所以把 FN 键切到右边，我认为是更合理的。再说一嘴哈，这3个键的大小我个人也非常喜欢，是比一般的一个键位的大小是要大出不少的。还有这个 ESC 键，我感觉它可能有 1.75 个标准键位了， Control 大概有1.5个左右。第三个，它的配置和它的价格呢，虽然说每个国家和地区都不太一样哈，但是以有蓝牙连接，然后有 2.4G 无线连接、有线连接3模式的连接方式，3个蓝牙设备切换 Windows 还 iOS 的设备兼容，还有超薄，就这种规格呢它是最便宜的，还有丰富的配件，就比如说这个充电线，虽然这个充电线的做工稍微差了一些哈，这个块是有缝的，它就不如没有缝这种 USB。 哎呀，不说这个了，还有 USB Type-C 和 USB-A 的转接口。这个转接口呢虽然我几乎也用不到，但是这就说明 Keychron 非常良心啊，这种转接器呢如果是你需要单买也都不太好买，但是既然有了以后呢，万一除了键盘之外，就是有些设备吧都有可能用到这种转换器，尤其是在这个青黄不接的阶段哈。这是 2.4G 的 USB 连接器。其实还有一个键盘膜，那个键盘膜不知道让我搞到哪里去了，我自己是不使用键盘膜的，但是有了总比没有强哈。我自己不喜欢使用键盘膜的原因是由于手上的油脂，我手指的油脂并不是太多，但是手上的油脂呢就会渗透过键盘膜，然后会附集在键盘上。但是我如果不使用键盘膜呢，虽然也会打磨啊，或者是沾上灰尘啊，或者有各种各样的问题啊，但是使用键盘膜的问题呢，我认为是更不好清理的。键盘膜有个好处就是它会有一定的静音效果。使用键盘膜的话，键盘的打字声音就会更小一些。虽然这个键盘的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见哈？哎，不对，大家肯定是听不见的。这个键盘的打字声音已经是非常小了。我再说一下这款键盘的最明显的3个缺点哈。第一个呢是它不是罗技，也就是说它没有罗技最好用的功能就是 Easy Switch， 这个功能天生就是为了多设备切换而生的。但是如果你切换的设备不是特别多，这也不是什么问题。就是你每次连接的时候，你就要去看一下，设备有没有连接到，比如说按住这个审键加这个设备1和设备2、设备3，你要看这个有没有连接上，不如罗技的 Easy Switch 来的方便嘛。切完了以后呢，还要再确认一下是不是苹果模式还是这个 Windows 模式，这边是 Mac 模式嘛，左边是 Windows 模式，还需要确认一下这个，这是我认为比较麻烦的。因为这样其实也是一个鱼和熊掌的问题，因为如果有了 Easy Switch，你就要牺牲3个功能键，
上面这3个功能键的布局就会和苹果不一样。给大家看一下国际的 Easy Switch， 通过这个灯一直亮，就说明它已经连接到我的 Mac 了。第一个设备是连接到 iPad 的上面，这样是非常方便的。但是呢，你就会牺牲掉3个功能键，然后之后的所有的功能键的布局就会和 Mac 原来的完全不一样。就是说，有这个功能和没这个功能各有得失吧。然后我认为这款键盘的第2个最大的缺点呢，就是 F 键和 J 键的盲打定位太过于模糊。如果是一个心比较粗的人呢，就会感觉不到这个触控。我认为这也是这款键盘最遗憾的一个地方。就这个问题呢，对某些人我就想适应这款键盘来说，可能也不是什么问题。但是这个问题其实是很好改变的问题，就是说，其实这个问题本来就不应该出现，所以我认为这个实在是太遗憾了，是很弱的一个刻度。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Master， 大家就可以明显看到这个 Master 刻度其实是很深的，你就可以明显感觉到这个触感。虽然说这款 Master 算是高端键盘哈，但是即便低端键盘也没有这么造的啊，就哪怕是 K380， 它的这个触感也是非常明显的。OK， 第2个问题就是这样嘛。再说一下它的第3个明显缺点，就是它的键盘垫脚呢会比较矮，就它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垫脚的。对有些人来说可能这个问题比较严重，但是对我来说就是完全不受影响。我对这个键盘的垫脚大小呢没有任何感受。然后再说一下无关痛痒的一些感受吧。首先就是这个手感，我觉得很好，就是不松散，然后大键。比如说空格键，还有回车键，按这个角落的哪个地方，你按这么边角的地方，它都可以被触发，非常快速的按，感觉不到触发的哈。但是如果慢慢的按，会感受到它还是有这个触发的。然后它打字的时候呢，其实是很流畅、很丝滑。给大家表演一下打字啊，是很丝滑的。哎，是很丝滑流畅的，长时间打字也不会有疲劳感，因为它毕竟键程非常短嘛。然后我觉得特别想要手感的呢，我建议还是考虑一下机械键盘或者是矮轴机械键盘。然后第2个呢是它的电池续航，这个键盘呢它有超长的电池续航，说是有12000个小时，就根本用不完哈。这个电池续航和里边的固件ZMK 固件就是 Pro 和非 Pro 版本的区别。第3点感受呢，就是这个 ESC 和这个左手区的修饰键的大小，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的啊，就大了就非常好摁，容易摁到。我认为最影响手感的，可能往往还真就不是这个什么蓝轴、茶轴、红轴这些轴体的区别，反而是这个键帽的大小。如果键帽大的话，就容易摁到啊。这2个手这么摁就非常舒服啊，这样的话就非常容易摁到。我非常喜欢键帽的大小，但是每次切到这个键盘的时候，其实是需要适应的。所以说这个也不是一个优点或者是缺点的问题，就是一个感受。然后总结一下啊，我认为 Keychron B1 的用户呢是这样的，它非常适合 Mac 用户，这就是 Keychron 一直的优势。当然，你把它用到 Windows 上，其实也没有什么问题。第2个，它适合对无线连接有要求的用户啊，我就喜欢一个无线键盘啊，就这类用户也是可以选这款键盘的。第3个是办公用户啊，这款键盘就不适合打游戏了哈。第4点呢，就是需要一款小键盘，办公桌面的空间不是特别大，或者是希望这个鼠标的移动空间要大一些的这种用户。第5点呢是最重要的，如果想买这款键盘，就不要想着经常切设备，我试了，非常不好用。如果是只有1台设备，或者是多台设备，但是不经常切，这就没问题。好，Keychron的 B1 Pro 呢，我就介绍到这里。我还会继续评测剩下的键盘，然后我还会对这些键盘呢进行一些对比。欢迎大家关注我的频道啊，谢谢大家。